介绍电磁波啊，电磁波 electromagnetic waves 啊。那我们前面所学的这些电学、磁学，我们把它归纳起来啊，就是这四个定律。你看这个是什么定律啊？高斯定律，对不对？第二个学的这个是什么？磁场的高斯定律。然后再来呢，我们就学到安培定律，对不对？再来我们就学到法拉第定律，四个定律啊，这四个定律我们都用得很好啊，我们解决了好多问题啊，对不对？但是有一个科学家 Maxwell， 他发现呢、啊、这四个 equation 里面呢、啊、这两个有不对称，安培定律跟法拉定律不对称啊？为什么不对称呢？啊，因为法拉第定律里面说，如果磁场随时间改变，它的周围会产生电场。那反过来呢？如果电场随时间改变，它周围应该产生磁场啊。所以这一项里头应该有这个电场的时间变化率，这一项才对啊，但是它没有啊，没有 OK 啊。那么这个 Maxwell 就在这个地方下了很多的功夫哈、啊、那么我们看看，我们拿现在就是最简单的方法来介绍给各位啊，他这个思考。比如说我们看一个 RLC 电路啊， RLC 电路，这是一个交流的电压啊，这 switch 还没有扣上，那就是都没有电流了。等 switch 一扣上以后呢，就开始要有电流了，对不对？这一扣上啊，这个就代表扣上去了啊，要有电流。某一个时刻电流是 I，电流要有一个回路了，回路，这回路上面每一个点我们都称它叫做节点。那么根据柯西科夫的电流定律，流进节点的电流要等于流出来的啊，你看这个随便找一点，流进去的一定等于流出来的啊，这个都是啊、哦、唯独在这里你把这个金属板啊，这个极板拿来看，哎，有电流流进去，可是啊，没有电流流出来，没有电流流出来。这块极板呢，哎，没有电流流进去，却有电流流出来，啊，这不是很奇怪吗？难道这个地方，不适合于柯西科夫的电流定律吗？啊，那么 Maxwell 就这么想了哈。我们现在把这个电容器放大，变成这样子，放大啊。假定这两个是一个无限大的极板，无限大啊，啊，电流从这里流进去，于是它就开始在这里堆积正电荷，对不对？那这一面呢？就堆积了负电荷，因为有电流流出去啊，啊，当这个极板这里有正电荷，这里有负电荷的时候，当中不是有电场吗？对不对？这个电场我们学过哈、啊，啊，那么这个我们现在就看，这个电流等于什么东西呢？我们把电流跟极板上的电荷的关系拿出来看。那就是有电流流进去的话，极板上的电荷一定随时间增加、哎、所以 IF 一定等于 dQ over dt， Q 就是极板上的电荷啊。那么这当中，当这里有 Q 这里有 Q 的时候，当中会有电场，这个电场我们以前学过，它是等于 sigma over epsilon zero， sigma 就是它的电荷密度
啊，那么这个第二面就等于 Q 被 A 来除啊，啊，所以这个一常是等于这个。好，那现在我们把这个 Q 从这个式子就可以变成 epsilon zero A 乘 ET， 对不对？把这个带到这里去，好 ，I 就等于这个，这 IF 呢就是从这边进去的，从这边进去的，哈。那么我们就可以把从这个极板这里流出来的电流啊，我们就当作是这个，因为它没有跟我们一般的电流不一样嘛，不是 I 嘛，对不对？那它是什么？原来它是电场随时间改变啊而产生的这个。产生的这个电流，其实这个呢应该是电场随时间改变会在这里产生磁场，那么磁场就会有电流，对不对？啊，有电流才会有磁场啊，就是这里一定是有磁场的存在啊。那我们先记得这个啊。现在我们来看，这就是我们刚刚导出来的哈。那这个呢，就是刚刚那个电容器。我们现在把这里啊，把这个极板用一个虚线的这个面这个体积哈，围成了一个体积，把它围起来。这个我们就把它叫做超节点，超节点，它不是一个点啊，但是它又像。节点一样，有电流流进去，有电流流出来，啊，超节点，啊，那么 ，I 流进去的是 IF， 对不对？它流出来的呢，应该就是这一边，从这边流，从这个超节点，这是流进去了，从超节点里面流出来的，应该是这个。啊，就因为我们刚导出来是这个东西嘛，对不对？啊，那现在我们就把 epsilon zero 乘到这个里头去，哈，啊，微分 epsilon zero 乘一呢，就是 electric displacement 啊，那它就是等于 a 乘上 dt over dt 啊 over dt， 好，这就是它的电流。然后如果我们把 A 除过来的话，就是变成电流密度啊，电流就是 D 的时间变化率就变成了电流密度啊。啊，这个电流因为我们现在是用这个 electric displacement curve 来表示啊，所以这个电流我们就称它叫做位移电流啊。流进去的是这个，流出来的是这个，位移电流，位移电流是这个东西啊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就要问了，到底这个是不是电流？啊 ，Maxwell 是把这个当作是电流，因为流进去的是这个。流出来的就算这边就算电流了，是不是电流呢？那它因为它跟我们一般的 conduction current 不一样，你不能用电表啊什么来量它的，那怎么办呢？我们就用电流的特性，因为有电流就会产生磁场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看看啊，这里有电流，那这个当中会不会有磁场？啊，会不会有磁场？啊，那么后来我们证实确实有磁场，啊，确实，啊，那我们现在就把安培定律哈，我们重写一下，安培定律 ，B dot dl closed path integral 是等于 mu 零 I enclosed。I enclosed 呢是包括什么 ？IF
现在有另外有一个 ID 啊 ，electric displacement。我们前面不是还要介绍一个 IS 吗 ？surface current。可是现在这里没有讲到磁性物质哈、啊，就没有这个东西啊。应该是这里头要加 IS 加 ID， 凡是有可以有电流的都算，因为它没有磁性物质了，所以只有 ID 了啊。ID 就是这一项。那么这就是安培定律啊，你多了一项这个呢，哎，就对称了，就跟那个法拉第定律对称。这里是说啊，电场随时间改变会产生磁场，可是这种写法啊，它是把这个电容器的极板当作很大很大啊，当中的电场是均匀的，就是跟 space 没有关系，所以虽然它会随时间变化，但是跟空间没有关系哈、啊，是这样子的。但是实际上不是，这个当中的这个电场哈、啊，靠当中很强，靠两边就比较弱啊，所以它也是空间的函数。如果电场也是空间的函数，也是时间的函数，那你对时间来微分呢，就不可以用一般的微分，要用什么 partial derivative， partial derivative， 这样用 partial derivative 啊。刚刚我们是把这个当作均匀的，所以啊，这个直接乘 a 就好，就说里头的这个值都一样大，但事实上不一样大啊，所以我们就必须要怎么样呢，就不能把这个东西乘 A 哦啊，要把这个对到的一个面积基数，然后对整个的这个面积啊，这个基板的面积来积分，应该写成这样子的啊啊。于是呢，这个定律我们就把它写成这样子的 ，OK， 啊，这个 I 是 IF 了哈 ，free current，OK，、okay? 一般都是这么写。所以安培定律就改成了这个样子的啊，本来只有这个，现在多了一项这个东西。有的时候这么写哈、啊，有的时候把 epsilon zero 乘到一这里来，就变成 partial d over partial t。啊，它写法很多了，但是它物理意义都是只有一个啊，都是相同的。OK， 这就是修改以后的安培定律。好，那么修改完了以后呢，那我们刚刚看的那一组叫做 Maxwell equations 就变成这样的啊，刚刚没有这个，现在有了这个。就变成这样子的东西，很了不起哦！你不要看在这一点了、哦、哈，不要看它只有这么一点点东西啊。那有了这一组 equations， 我们就发现，电场随时间改变会产生磁场，磁场随时间改变会产生电场。那么，我们就发现。如果我们能够在空间产生一个变动的电场，随时间变动的电场，它就会产生磁场，磁场又会产生变动，又会产生电场，这就开始有了电磁波，啊，开始有了电磁波，啊，这一组 equations 已经两三百年了，没有缺点，啊，没有缺点。牛顿定律不是用得很好吗？可是爱因斯坦的相对论出来，它就被修改了，它不适合于相对论的范围，就是说这个物体的速度太快，跟光速比起来差不了多少，那么牛顿运动定律不能用。后来量子力学出来，牛顿运动定律又不能用。量子力学说，你这个牛顿定律里头啊，你所有的物体，它
它的大小都是我们眼睛可以看得见的，这么大。如果小到像原子这么大呢，牛顿力学就不对了啊，要用量子力学。所以牛顿力学被修改得一塌糊涂，但是这个这一组啊，没有人敢修改它啊。相对论也有了，量子力学也有了，它还是不动如山啊。那爱因斯坦就称赞这一组，这一组的 equations， 他说这一组的 equations 啊，是宇宙中啊最完美的一组equations， 宇宙中最完美的一种。啊，那各位学到现在，学到一个最完美的一套 equations， 你也不要把它记住啊，这会考啊，我跟你讲啊，啊，这会考啊。但是你记它要怎么记啊？不能像背英文单字，一早起来就把它背啊，这个什么什么什么东西不可以背啊啊！你要了解它的物理意义啊，啊，了解物理意义啊。这个 E 多的 dA 就是代表 electric flux， 啊，多了一个这种积分就是通过封闭面的，从封闭面能钻过去、钻出来或者钻进去的总电通量。要等于 epsilon zero 分之 q enclosed， q enclosed 就是这个封闭面所包住的这范围里面的电荷的静止啊，你要了解这个 ，OK？ 好，好，现在我们就要来看一看我们刚刚讲的这个。Electric displacement 啊 ，current 它会产生磁场啊。那现在我们来看这个，比如说这个就是我们的电容器，假定这是电容器的基板是圆形的，就是这么大啊，圆形的。OK， 好，电流 IF 从这里进来，那么这个地方会有一些电流啊，这有电流，这个电流就是 displacement current。Displacement current， OK， 就是这个。现在在这个范围里面没有这一项哦，没有 free current， 只有这个啊，啊，所以在这个范围里面，法拉第定律就只有这个东西。好，现在我们。是这个图，我们看这个法拉第定律啊，我们就在这个，就是法拉第定律嘛啊，我们就在这个当中，这就是面积哈，这个面积就是从这里啊，从这里到这里画的一个圆形的面积。在这个当中取一个半径为 R 的一个圆形的路径，因为你要对这个路径积分嘛，对不对啊，路径积分啊，那么你做一个这样的路径呢啊，因为周围的电流啊，这个电流啊它是圆柱状的对称，它不是均匀，它是圆柱状的对称，就是说它跟 R 有关。这个时候啊，这个上面的磁场呢，就跟我们以前用法拉第定律一样嘛，它就是一个常数啊，一个常数 ，OK， 是个常数。那么我们取 B 场跟 dL 同方向，因为现在的这个电流是出黑板面或者你们出荧幕外面啊出来的 ，OK。所以用右手定则 B 场就是逆时针方向啊，所以我们取 B 场跟这个同方向积分以后呢，就变成 B 场，这是 BDL，B 拿出来 ，DL 就是二派 R， 啊，那么我们现在看看它右端我们就分成这个里面，还有这个外面啊来看。如果里面的话呢，里面的话
那我们当然取电场跟 DA 同方向，这个就是说这个方向相同哈，七分以后就变成这样子，啊，变成这样。如果电场啊，对这个空间来讲呢，没有变化，整个空间没有变化的话，啊，那么我们可以把 mu 零 epsilon zero 这个都提出来，啊，这个积分就变成派 r 平方啊，所以右端这个就是这个值，然后我们把左端跟右端相等，啊，左端跟右端相等，就是这样子，啊，那我们就得到啊 ，B 场它是等于啊 mu 零 epsilon zero 二分之 r partial e over partial t， 这跟什么很像啊？啊，跟法拉第定律很像，对不对？前面我们不是讲过法拉定律的积分式吗？啊，它用在这个贝塔冲里面呢，啊，或者用在这个啊一个圆形的区域里头有磁场均匀分布啊，也就这个样子，对不对？啊，然后我们再看这个外面啊。r 大于大 r 也是这个积分，不过它的积分现在不是从零到小 r， 它从零到大 r， 所以这个积分呢就变成这样子的啊。好，那么 b 场就是这个，所以这两个啊我们都要记起来。所以这里就告诉我们，这个时候的磁场啊，它是时间的电场的时间变化率，可是在里头呢，它是跟 R 成正比，啊 ，R 越大，这个磁场越大；它外面呢是跟 R 成反比，啊，越 R 越大，磁场越小，啊，这个跟我们以前做那个法拉第定律的形态非常的像啊，所以从这里我们就可以证明说，啊，实际量测的结果证实了。电场随时间变动会产生磁场，啊，那这个就确定了说，这个 Maxwell 所发现的这个，啊，他推广的这个安培尔定律，啊，是真的很有用啊，是，确实是，事实上是存在的，啊，当 Maxwell 修正安培尔定律以后。在1864年呢，首先就是他，啊，他由 Maxwell 这四个方程组导出了电场产生的扰动会在自由空间以光速传播的，啊，以光速传播，这就是他如果有一个 disturbance， 我在这里 disturbance， 他说这个 disturbance 啊，立刻就传播到好远的地方去啊。以光速的传播，啊，那么我们就认为这个就是电磁波，啊，一直到这个1887年呢，你看经过了多少年呢？23年 ，Hertz， 他就用震荡电路啊，真的产生了电磁波啊，这个是理论呢，啊，这个 Hertz 他真的产生出电磁波，然后又有 Marconi 这些人呢，啊，发明这个无线电报。电报可以传播到好长好长的距离啊，几百公里啊以外去，哎，那这个就是一个产生电磁波的实验的图啊，这是一个天线，叫做电偶极天线。这个电偶极天线就跟这个震荡电路啊产生耦合啊，就是说。这个震荡电路当它达到这个达到共振的时候，就是频率在共振频率的时候啊，这个电流会在这个地方啊一下流过去一下流过来啊，而且这个就说一种震荡电路了啊，震荡啊，那么这里有线圈，有线圈，这个线圈会影响它，它
它也会影响它。于是它这里产生震荡的这个电场电位差，这里也产生电位差，于是这个地方就产生了一下这里正极，一下这里负极，一下这里负极，一下这里正极，就产生了这个电场啊，随时间改变。那这个电场随时间改变，就在周围产生磁场啊。那磁场也随时间改变了，因为电场随时间改变了啊，它又产生了电场啊，然后电场又感应出磁场，磁场又感应出电场，于是就产生电磁波啊，电磁波 ，OK， 啊，这个就是共振的时候它的共振频率嘛，哈、啊，啊，从 Maxwell equation 解出自由空间行进的电磁波在距离天线很远的空间，它是以天线为球心的球面波形带。向四面八方传播，啊！当我们一个天线，你可以看到这个，电台，它的天线啊，竖起来很高，啊，它那个也是一种偶极天线。可是它出来的这个电磁波，你如果距离这个天线不远的话，啊，那它跟一般的电磁波不一样。它很远很远，就是说当你的 R 远大于它这个天线的长度的时候啊，它的电磁波呢就是一种球面波，球面波啊，我们现在看的就是这种啊球面波。那这个就是给我们看到一个电磁波的情形啊。比如说这个是电场，电磁波它是什么？电场在震荡啊，电场在这一段时间是朝这边震荡啊，另外半周期朝这边震荡，再来又是朝这边震荡，再来又朝这边震荡啊。当电场朝这个地方震荡的时候，它会在这个方向产生磁场，磁场啊。那通常电场在这里，磁场是这个方向，电场朝这里，磁场是这个方向。那么它有一个规则，就是电场，你手伸向电场，往磁场的方向弯曲，大拇指的方向就是电磁波行进的方向啊。所以你看，大拇指啊，手指头往这边伸，往这边弯曲，大拇指就是这边啊。如果小指头往这边，然后呢，磁场朝这边哈。是这电场，先看电场朝这边，磁场朝那边，那它是朝 X 方向行进啊。那么这个呢，就是电磁波，它同时有电场，有磁场，这个磁场跟电场都是随时间在改变的。那么从这里到这里出现的重复出现啊，这个形状跟这个完全一样，那这个叫做一个波长等等啊。那这个其实它的波函数啊，就跟我们前面第一次讲的波的形态是一样的哈。好，那么为了方便于说明起见，特取朝向 X 方向行进的一部分波数朝这里行进的，我们现在假设波是朝 X 方向行进的，那么 Y 方向是电场，那么 H 场呢就是 Z 方向啊， Z 方向 OK。 它的形态你看都跟我们弹性波差不多，它有个振幅，这个就是电场的振幅，这个就是磁场的振幅，这个就是它的波速，这个就是它的 angular frequency 啊，都跟我们这个弹性波差不多啊。它的形状就是波函数就是这个样子，我们不去导出来，因为你要导这个式子不是不可以导了，要用到向量的微分啊，那我们还没有学到，所以就不去导它，我们就把这个记住啊。那电磁波里头有电场
有磁场。我们一般都是把电场拿来这个，当作是一种，就讲电磁波，我们就是讲它的电场，其实它还有磁场，我们就是没有讲它而已哈。啊，这个是电场的振幅，这个是磁场的振幅哈。我们今天就先介绍到这里。